佛法无边，因缘结识。大家好，欢迎收看运势上上签频道。今天给大家分享9月6、7、8号赚钱如流水的5大生肖，终于要迎来开门红，正财偏财大爆发，财富滚滚而来。尤其是第1名，有意外大财之喜，60年才一次快接走。一起来听。今天我要告诉大家一个令人羡慕的消息，5生肖在这个充满希望与活力的9月，带来了无尽的机遇与惊喜。这个特别月份无疑将成为他们命运轮盘转动的重要时刻，因为从今天起，5位生肖贵主的运势将会悄然改变，驱散前段时间笼罩在头顶上的阴霾，迎来属于他们的辉煌时刻。9月6、7、8号有5个特定的生肖，财神也点明这5个生肖将会迎来财富滚滚而来，马上要转运发财，正财横财大发特发，买彩票必中头奖，事业蒸蒸日上，财帛黄金堆满屋。尤其是第1名，让我们一起来看看这5个幸运生肖是谁，他们将如何成为财富的主人。第5名，生肖蛇。生肖蛇的朋友们，好日子即将到来，这并非偶然，而是时运齐聚，一切都顺势而为。好运不是等来的，而是在你们勤奋拼搏、不懈努力的过程中累积而成。或许你们曾为奋斗而辛苦，为梦想而付出，而现在这份努力即将迎来回报，是时候收获你们所期望的幸福了。想一想曾经的付出，是不是觉得这一切都是理所应当的呢？美好的时光即将成为你们生活的一部分，而这美好的时光如同繁星点缀的夜空，让你们的人生更加丰富多彩。珍惜眼前的美好感，悟大自然的馈赠，因为在这个特殊的日子里，你们将会收获更多的喜悦和幸福。在好运即将光临的时刻，亲朋好友们也将成为你们幸福道路上的重要伴侣，他们纷纷送上祝福，为你们的好运加油鼓劲。这是一种珍贵的情感，一份无私的陪伴，而你们也在自己的幸福中学会感恩和反馈，将正能量传递给身边的人。在这个独特的时刻，让我们感慨友谊的温暖，珍惜那些为我们付出的人。随着好运的持续降临，你们的生活绚烂多彩，一切都将如愿以偿，你们追求的梦想逐渐变成现实，生活中的喜怒哀乐都成为一种奢侈的幸福，而这些都源于你们的努力和坚持。在这个时刻，生肖蛇的朋友们，明天一觉醒来，你们将迎来喜事连连，一切都将如愿以偿，时来运转，这是对你们辛勤努力的回报。在这个美好的转机中，珍惜眼前的美好，感恩周围的亲朋好友，勇往直前，生活充满欢声笑语。而且到了9月6、7、8号双喜临门，他们这3天好运大旺，福气到来，财气到来，一辈子钱财满天飞，赚钱赚得盆满钵满，从此日子越来越兴旺，不缺金钱。第4名，生肖猴。金钱对于每个人来说都至关重要，而生肖猴在9月6、7、8号将会迎来一笔财务上的好运。也许你会收到一笔意想不到的奖金，或者有意向你提供一份高薪工作的机会。无论是怎样的财务好消息，这将为你的经济状况带来积极影响。
让你的生活更加稳定和舒适。与此同时，职场上也会发生一些变化，生肖猴的聪明才智和努力工作将会得到公认和回报，也许你将被提升到更高的职位，或者有机会参与一项备受关注的项目。这些机遇将为你的事业带来积极的发展，并增加你在工作场所的声望和地位。不仅仅是在职业生涯中，9月6、7、8号还会给你的家庭带来喜讯，也许是一个新的家庭成员的到来，让你的家庭更加充满温馨和快乐，或者是你与家人之间的关系更趋和谐，亲情更加深厚。无论是什么样的喜事，它将为你的家庭带来幸福和团结，让你与所爱的人更加亲密和快乐。在人际关系上，你也将迎来一些积极变化，或许你将结识一个有趣而友善的新朋友，或者你与老友之间的联系将更加紧密。不论是工作伙伴还是社交圈子中的人，他们将以善良和真诚的态度出现在你的生活中，给予你宝贵的帮助和支持。总之，属猴人9月6号、7号、8号3天，财气一飞冲天，天降财神，横财接二连三，能够遇难成祥，大吉大利。第3名，生肖狗。生肖狗9月6、7、8号有好事发生，请注意查收。生肖狗的朋友们可喜可贺了，恭喜你们有好运降临。下面让我们来看看为什么会有好事发生，以及应该如何做才能抓住这次机会。古人云：日有所思，夜有所念。生肖狗的运势之所以如此大好，源于你们一直以来的努力和坚持。龙年的到来为你们带来了更多的机会和好运，这是源于你们的坚韧不拔和勤奋努力。今年也是财源滚滚，事业蒸蒸日上，桃花盛开之年，感情美满，事业顺风。生肖狗的朋友们，运气是可以招来的，只要你们保持着自己的努力和坚守，好事自然会连连降临。然而，好运降临并非盲目等待，更需要我们积极的行动。生肖狗的朋友们要抓住好运，就要时刻保持着一颗感恩和豁达的心，对每一件好事大或小都要心存感激。此外，保持着自信和乐观的态度也是很重要的。好运绕着自信的人转，积极向上的人更容易获得好运。因此，抓住好运，迎接幸福的关键在于你自己。生肖狗家庭里即将迎来一段幸福时光，家人之间的感情会更加融洽，温馨的家庭氛围将会带来更多的幸福感。生肖狗的朋友们要多花时间陪伴家人，关心家人的生活和情感需求，这样才能让家庭中的幸福感更加浓厚。同时，包容和理解也是维系家庭幸福的秘诀。多一份忍让，少一份争吵，家庭才会更加和谐幸福。总结来说，生肖狗9月6、7、8号福运降临，横财不断，一来福二来贵，钱财不缺，金玉满堂，顺心如意。对待好运时，要保持谦虚和感恩的态度。祝你们好运。生肖狗的朋友。第2名，生肖属兔人。最后，我们来看看属兔的朋友。属兔的朋友，你们是不是觉得自己的运势一直很稳定，没有什么大起大落，但也没有什么惊喜，甚至还有一些无聊的麻烦事困扰着你们呢？如果你们有这样的感觉，
那么我要告诉你们一个好消息，你们的运势在9月6、7、8号将会发生惊人的提升。属兔的人在9月6、7、8号的时候，运势将会迎来一次大翻转，他们将会迎来好运势，主要是因为命理之中的财气得到积累和提升。9月6、7、8号，属兔的人将会在财运上获得更多的机会。属兔的人在9月的时候，将会遇到很多发财的机会，你们将会遇到意想不到的好事，让你们的生活充满乐趣和幸福。为什么呢？因为你们在9月将会得到天喜和天台的庇佑，这是2颗非常强大的吉星，让你们的运势飙升，财运滚滚来，事业有成，人缘火爆，桃花运旺盛，这是一个百年难遇的大运。如果你们能抓住这个机会，那么你们的人生将会变得更加精彩，你们将会收获你们想要的一切。不要轻信别人的话，也不要轻易发表自己的意见，保持中立才能避免麻烦。总之，属兔的朋友，你们在9月6、7、8号的运势是非常好的，只要你们能把握机会，积极进取，不怕困难，不惹是非，那么你们将会拥有一个快乐美好的9月。祝你们好运。第1名，生肖羊。生肖属羊的朋友们，否极泰来，好运终于轮到你们了。在9月6、7、8号，你们将会迎来一段财运亨通、事业有成的时期，让人羡慕不已。在财运方面，属羊的朋友们将会迎来一段非常稳定的时期。在过去的一段时间里，你们可能经历了一些经济上的困难，但是从9月6、7、8号开始，这些问题将会得到解决，你们的财运将会变得非常稳定。在事业方面，属羊的朋友们也将会有所进展，你们可能会迎来一些新的机会，让你们的事业更上一层楼。同时，你们的工作也会变得更加顺利，让你们能够更加轻松地完成自己的任务。如果属羊的朋友们能够抓住这些机会，努力工作，那么你们的事业将会取得更好的成绩。9月6、7、8号是生肖羊的人最有财的日子，五路财神将出动，五方财神将祝福你和你的家人。生肖羊在中国文化中有着重要的地位，代表着温和、善良和宽容。根据传说，它是在12生肖中最先降生的动物之一，象征着勤劳和奉献。而在9月6、7、8号这个特别吉祥的日子里，生肖羊的财运也是非常旺盛的。9月6、7、8号财运爆炸，3天秒赚100万，日进斗金，大富特富。首先，让我们来了解一下五方财神。五方财神是中国传统神话中的5位财神，他们分别代表着东南、中西北5个方向的财富和幸福。9月6、7、8号五方财神将到你家，为你带来财运亨通和幸福安康。东方财神代表着财富的到来和事业的蓬勃发展，它会带来成功、财富和好运，给你带来不可思议的机会和收获。南方财神代表着蓬勃的财富和充满生机的事业，它会为你创造良机，让你的财富源源不断，事业一帆风顺。中央财神代表着丰收和幸福的生活，它会给你带来繁荣和富裕，让你的家庭和谐幸福。西方财神代表着财富的积累和稳定的事业，它会给你带来财富的守护，
和持久的幸福。北方财神代表着财富的增长和财富的保护，它会为你带来长寿、安全和健康，给你的财富带来持久的保障。在这个特殊的日子里，五方财神共同降临你家，给你带来财运和幸福。他们会护佑你和你的家人，让你们事业蒸蒸日上，福运连连。总的来说，属羊的朋友们，9月6、7、8号将会迎来一段非常不错的时期，但是你们也需要保持谦虚谨慎的态度，不要过于自信或者大意，以免出现一些不必要的失误。祝愿你们财源滚滚，事业有成。在中华文化的深厚底蕴中，12生肖作为时间的守护者，不仅记录着岁月的流转，更蕴含了丰富的生命哲理与命运奥秘。其中有3个生肖的女性，以其超凡的生命力、坚韧不拔的精神以及仿佛被菩萨庇佑的幸运，成为了长寿的代名词。她们在人生的旅途中不仅克服了重重困难，更在晚年时享受着健康与幸福，成为了家族和社会的宝贵财富。接下来，让我们一同走进这3位生肖女的传奇人生，感受她们那令人钦佩的长寿之道。1. 生肖龙女，龙腾9天，福寿绵长。生肖龙自古以来便是尊贵与力量的象征，而属龙的女性更是将这份尊贵与力量内化为自身的气质与品格。她们天生具有领袖气质，智慧超群，心胸开阔，能够洞察世事，引领潮流。在健康方面，龙女们仿佛拥有着不老的秘诀，她们的生命力异常强悍，即便是在风雨飘摇的岁月中，也能以坚韧不拔的意志挺立不倒。龙女之所以长寿，首先得益于她们那积极向上的生活态度。她们热爱生活，勇于挑战自我，不断追求更高的目标。这种精神力量使她们在面对困难时能够保持乐观的心态，从而有效抵御了负面情绪对身体的侵害。此外，龙女们还非常注重养生之道，她们深谙天人合一的哲理，懂得顺应自然规律，调节身心平衡。在饮食上，她们追求营养均衡，不偏食不挑食。在运动上，她们则根据自身情况选择适合的锻炼方式，保持身体的活力与柔韧性。更为神奇的是，龙女们似乎总是能够得到菩萨的保佑。这并非迷信之言，而是指她们在人生旅途中总能遇到贵人相助，化险为夷。这种好运不仅让她们在事业上取得了辉煌的成就，更在晚年时享受到了家庭的温馨与社会的尊重。因此，龙女们的晚年生活往往健康安乐，不卧床不起，成为了人人羡慕的对象。2. 生肖猴女，机智灵动，乐享天年。生肖猴以其机智、灵活和乐观著称于世，属猴的女性更是将这种特质发挥到了极致。她们聪明伶俐，善于应变，总能在复杂多变的环境中找到属于自己的位置。在健康方面，猴女们同样拥有着令人羡慕的生命力，她们的身体仿佛永远充满了活力与激情，无论年龄多大都能保持一颗年轻的心。生肖猴女之所以长寿，很大程度上得益于她们那乐观向上的心态。她们性格开朗，善于交际，总能在朋友中找到快乐与安慰。这种积极的心态让他们在面对生活的压力与挑战时能够从容不迫地应对。
从而避免了因过度焦虑而引发的身心疾病。此外，生肖猴们还非常注重身体的锻炼与保养，他们热爱运动，喜欢尝试各种新鲜事物。这种充满活力的生活方式让他们的身体始终保持着最佳状态。除了自身的努力外，生肖猴们还常常得到菩萨的庇佑。这并非指他们真的信仰某种宗教或神灵，而是指他们在生活中总能遇到善良的人与事，得到他人的帮助与支持。这种好运让他们在晚年时能够享受到家庭的温暖与社会的关怀，从而过上了幸福安康的生活。3. 生肖狗女，忠诚坚韧，福寿双全。生肖狗是忠诚与坚韧的化身，属狗的女性更是将这种品质发挥得淋漓尽致。她们性格温和，待人真诚，勤劳善良，无论是对家人还是朋友，都倾注了满腔的热情与关爱。在健康方面，生肖狗们同样拥有着令人钦佩的生命力。它们的身体虽然不如龙女那般强健有力，也不如生肖猴那般灵活多变，但却有着一种难以言喻的坚韧与耐力。生肖狗之所以长寿，首先得益于他们那忠诚与坚韧的品格。他们对待生活充满了责任感与使命感，无论遇到多大的困难都能咬牙坚持下去。这种精神力量让他们在晚年时依然能够保持对生活的热爱与追求，从而避免了因消极颓废而引发的身心问题。此外，生肖狗们还非常注重家庭与亲情的维护，他们深知家庭是人生的港湾与归宿，因此总是尽心尽力地照顾家人，关爱子女。这种无私的付出不仅让他们在家庭中赢得了尊重与爱戴，更让他们在晚年时享受到了天伦之乐与家庭的温暖。更为神奇的是，生肖狗似乎总能得到菩萨的保佑。这并非指他们真的信仰某种宗教或神灵，而是指他们在生活中总能遇到善良的人与事，得到他人的帮助与支持。这种好运让他们在晚年时能够远离疾病的侵扰与痛苦的折磨，过上了健康安乐的生活。因此，生肖狗的晚年生活往往充满了幸福与满足，成为了家族中的骄傲与榜样。综上所述，生肖龙、生肖猴与生肖狗以其各自独特的品质与魅力成为了长寿的代名词。他们在人生的旅途中不仅克服了重重困难与挑战，更在晚年时享受到了健康与幸福的美好时光。这3位生肖女的传奇人生不仅让我们感受到了生命的伟大。今天的视频就为您分享到这里，如果您喜欢我分享的内容，请为我点赞和订阅，感恩所有的遇见。愿您光明目身，身披霞光，拥有幸福美满的人生。我们下期再见。